穿越成巅峰状态的荒天地。可是我却很不开心，因为穿越前就已经面对着黑暗源头上苍之上，要不是凭借着我刚来之时系统奖励的天地绝学它化自在，面对着黑暗尽头5位恐怖的存在，我早就嗝屁了。不过从那次之后，整整5万年间，系统连个炮都没有冒，我甚至以为系统已经嗝屁了。而因为先帝之间的战斗可谓是格外的恒远，虽说对面有着5位先帝战力的存在，不过想要彻底毁灭我却也不是那么容易，毕竟都是先帝级别的战力，临死前若拖一个垫背的还是很轻松的。而到了先帝这种级别的生灵，个个都是惊才艳艳之辈，哪个肯当他人垫脚石？黑暗源头想要耗死我，或者是打破屏障抢夺自己身后的天地，而我同样也是在等人。自己知道剧情，我很清楚后面会发生什么。虽说作为前辈，先来探路被堵了还要后来者帮助，属实有点难堪啊。不过自己这也算是为他们的发育扫平了道路吧。真让黑暗源头出事，哪个敢挡，哪个能挡？整整5万年了，天地的意念仍旧不变啊。想念间，不远处传来了一道轰鸣声，如同在天边炸开了一般，无尽的威压下透露着浓浓的死气。也只有同样是先帝存在的我才可以稳坐其中，这是同为先帝之争。对我等而言，5万年不过眨眼间，100万年也不过是瞬息而已。等吧，看是你等到我垂死，还是我的后来者和我一起干掉你。我声音缓缓落下，语气格外的平淡，似乎眼前的一切尽是小场面，一切尽在掌握之中一样。对面沉默了片刻，威压逐渐退去，只留下了淡淡的嗤笑声。后来者，一群进化路上的失败者而已，进化路早就断了。我听着这话眉角一跳，进化路吗？哪个先帝需要他人的进化路？我一剑断万骨，于上苍之上征战，为的是什么？只为下界的人族寻求一线生机，使人族有足够的时间去繁育，而最终只有真正精彩艳艳的人才能找到自己的地路，才能寻找到我留在上苍之上的足迹与我同行。不过等人确实挺无聊的呢。我看着自己脚下所处的位置，以为十分破败，但却又诡异无比的青铜古棺，而自己就立于其上。青铜古棺有9头散发着苍凉古老的恐怖气息的龙狮拉着，仿佛能够听见其无限的哀鸣之声。我感受着脚下传来的信念，心里也是不由得一阵默哀。那9头巨龙都是在无尽岁月以前的禁忌般的存在，荒古源头，而如今却只剩下一缕神念，凭借着一股信念依旧存活至今，可想而知其生前的恐怖。虽不如先帝，也算是一个亚先帝了。若如想要其焕发神采，再怎么也要一个大妖。而世间又有多少大妖？每天无聊看着自己的宿主面板也变成了一件趣事。虽然数万年间恒古不变，宿主苏名荒天地，境界先帝中期巅峰，寿元无尽先帝之身不朽，功法他化自在未来过去身，武器荒塔3世潼关，大罗剑胎已拥有。看着这些数据，我再次陷入了沉思。功法虽强，武器虽强，但仍旧无法突破现在的困窘啊。丁，诸天万界聊天群邀请大佬入群，是否接受？我眉角一皱，这是突然又冒出来的系统。作为一个穿越者，万界聊天群这个名字自己一看就差不多懂了，就是一个连接万界的平台。再简单来说，这玩意儿就是个作弊器，一般是通过和诸天万界的各种人物连接起来刷分用的。所以说里面的成员来自于万界各个时间、不同地段、不同空间，而一般群里会有一个自称全知全能某某某的管理员或者群主，然后称能够预知群成员未来，其实就是一个神棍穿越者在熟知各大人物剧情的情况下开始忽悠群成员，欺骗群成员换取物资。虽然我明白这些套路，但加入后也许很有趣呢。毕竟自己现在的状态，一个打坐就是数万年间，肩上扛着的都是天下生灵的未来，是整个历史长河中最为艰巨的责任。现在倒是给了自己一个打发时间的好机会。虽然我可以凭借着因果顺着网线找到这个群聊的创造者，并且干掉他，毕竟自己可是先帝，因果可不是谁都能承受的。不过自己实在是太无聊了，万古千秋的等待，孤独长伴，只希望这里面的人不会让自己失望，至少要有趣点。同意。我眼里露出一丝光芒，不知道里面有没有认识的人呢？请输入你的昵称。刚一进去，聊天群的提示音再次响起，眼前则是弹出了一个昵称输入界面。我皱了皱眉，取名字什么的最烦最无聊的，就随便叫一个名字吧，那就叫独断万古荒天地吧。就是不知道能不能在其他宇宙留下自己的传说呢？想想就有意思。丁，欢迎独断万古荒天地加入群聊。一道提示音便缓缓传出，而我眼前出现的便是一个大型的聊天界面。花池江玉燕，来新人了，欢迎欢迎，新人爆照，我要看看是不是大帅哥呢？成为我的儿子吧。呼啦啦啦，欢迎新人入群+1，请新人出示照片。科学狂人拜月教主，这位新来的道友，你觉得地球是圆的吗？祖龙秦始皇嬴政，朋友，你的称号似乎比朕更霸气呢。夜天地夜黑，新人你好，我是保护协会会长大人，由于你的名字像极了装逼犯，现收保护费长生大药1株，现金或者刷卡。最爱9喇叭漩涡鸣人，欢迎新人，希望我们可以成为最为要好的朋友。另外问一句，你喜欢吃拉面吗？全知全能女神群主大大，嗨嗨，别跑题了，欢迎一下新成员就行了，不要老是问一些奇怪的问题。看着这一个个熟悉的昵称，我嘴角微微抽搐了一下，果然全是认识的人，除了那个所谓的女神群主大大。对于我而言，这里面的所有人，除了群主，基本上都是一巴掌的货，能量等级相差太多了。至于群主看着很神秘的样子，不过我却丝毫不慌。荒天地有何惧？而且最重要的是，我格外的怀疑那群主就是一个普通的人类。不过不知道他要怎么忽悠群成员呢？所以说我现在倒是对这些人充满了兴趣。想到这，我缓缓地打出了一列字：谁敢称无敌？哪个敢言不败？无名荒天地。一刹那，原本一直口嗨的群员们瞬间沉寂下去，随即又炸锅了。夜黑，卧槽，名字装逼就算了，说话还这么装逼，一看就是个老装逼犯了。新人，长生大药2株，包你无事。祖龙嬴政，叶小哥，你老是长生药的，敢问你是见过真正的长生药？科学狂人拜月教主，哪个敢言无敌？谁敢称不败？好啊，这真的说到我心坎去了。这世间谁能不死？重要的是追求真理啊！荒兄弟，要不要加入我的实验室？我看着他们缓缓打出来的字，很想对拜月和嬴政说，其实我真的是想死都死不了，不过为了照顾其幼小的心灵，我还是忍住了。成为我儿子吧。库拉拉拉，群主女儿，你怎么不揭短了？不是新人来之后例行工作吗？不会你这次要放水吧？花池江玉燕，全知全能小仙女，群主大大，让新人爆照。楚梦瑶坐在家里，没理会群里的那群逗逼，而是隔着屏幕，美丽无瑕的俏脸十分凝重地看着我的昵称，独断万古荒天地。如果他没记错的话，记忆里
里貌似有这样1号人物，一位大佬中的大佬，骗其他人他还是有把握的，因为他们都是处于一个宇宙中的人物。夜黑以后虽然也是天帝，但那终究只是以后，现在眼前可是一个活生生的天帝，想要忽悠的话很悬啊，那可谓是一巴掌一个地球。所以楚梦瑶总觉得我能够顺着因果牵着网线把他揪出来。聊天群啊聊天群，怎么搞出来这样一个大佬？这怎么忽悠嘛？他第一次原来当群主似乎不这么美好，简直就是一个烫手山芋，可能玩着玩着就把自己玩死了。看见群主沉默了，群员心里的疑惑更深了，纷纷开始全知全能小仙女，群主大大介绍一下新人身份吧。被众多群员艾特的群主大人此刻坐在电脑前瑟瑟发抖，心中在疯狂呐喊：不要再艾特老娘了，再艾特的话老娘就要被玩死了。未知低等维度高武世界，一个穿着碎花裙的甜美女孩正坐在电脑前，面色苍白如纸，充满着我爱榴莲之感。本以为只是幻觉的楚梦瑶看着眼前已经刷屏了的消息，此刻只想骂娘，她只是一个小姑娘，一点习武天赋都没有，好不容易混到聊天群当了一个群主，先不说这么久除了忽悠人什么东西都没有混到外，现在又要面临大危机，自己就是多看了几部电视，看了几本书，又不是真正的手眼通天的大佬，现在碰到真大佬了，楚梦瑶直接绝望了，这特么的该怎么忽悠？忽悠错了别说自己这小星球估计都没了，要知道人家可是被公认的荒天帝，超级凶人猛人，特别是自己还可以看他的面板，不看还好，一看直接差点把自己吓晕了过去。昵称荒天帝，来源高等位面上苍之上，境界仙帝中期巅峰，寿元无尽仙帝之身不朽，功法他画自在未来过去身，武器荒塔，3世潼关，大罗剑胎已拥有，境地黑暗禁区已镇压数万余年。看着眼前的资料，楚梦瑶不由得陷入了沉思，人家都打到上苍去了，自己现在能怎么忽悠？要是在逆境还好说，可以鼓励一下，现在明显人家就处于巅峰，正在堵人家泉水，锦上添花易，雪中送炭难啊，看来只有用这一招了。楚梦瑶深吸了一口气，狠狠地攥了攥小拳头，眼里闪过亮光。全知全能小仙女全体成员，欢迎道友加入，既然都是群里成员，就应该互帮互助，对天地之名我早就如雷贯耳了，今日相见，果然如同传闻中的一样，霸气万分，哈哈哈！如有不周到之处，希望道友不要在意。话音刚落，此刻盯着屏幕的众人都是深吸了一口凉气，恐怖如斯。看样子新人和群主关系格外的好，看来是早就认识了。要知道刚开始进群的时候，群主都是爆出来了他们一个小秘密，而现在群主竟然对着新人这么客气，很值得深思啊。想到这，众人不由得想到了叶天帝叶黑，同样是天帝前缀，这差距也太大了吧。别说众人，就算叶黑脸色也有些挂不住，看来这新人装逼犯是有点东西的，至少这地就比自己要真，要不然这全知全能小仙女群主怎么可能会有如此态度？成为我儿子吧，新人牛逼，既然群主是我的女儿，那我就收你做徒弟吧，祖龙嬴政，哈哈哈！本以为我在我的国度就已经是天下无双了，没想到这里居然还有这么多道友，无辈之幸啊！叶天帝叶黑，那个新人，既然我们都是天帝，我们这就是平辈了，要不给我扮猪大药，咱们也好拉近一些关系嘛。以后谁敢欺负你，他就是欺负我叶天帝，是我叶天帝的敌人。漩涡鸣人，潜水这么久了，看着大佬说话我都不敢插嘴。全知全能小仙女群主，荒天帝到底多强啊？我看着这些消息，面色格外的古怪。这叶黑还真黑啊，空手套白羊技术看来是炉火纯青了，脸皮真厚，还长生大药。这世间又有几颗长生大药？估摸着以现在叶黑的实力，看见长生大药估计都打不过。不过这个全知全能小仙女群主倒是挺有意思的，看来是知道我身份了。不过自己也不打算拆穿他，就看看这神棍该怎么忽悠下去。当看见所有人都在向自己询问关于荒天帝的消息，而我并没有开口，楚梦瑶悬着的心终于放下了。看来荒天帝再怎么厉害也触及不到我这边了。嗨，世人误我，还以为荒天帝这妖牛，还以为他连聊天群的跟脚都看得穿，看来是我多虑了。不得不说，创建聊天群的存在到底多强悍啊！既然如此，那就靠本小姐忽悠了，我就不信凭借着我对荒天帝的了解，忽悠不到他。想到这，楚梦瑶心里再次充满了自信。聊天群内已经恢复过来的群主大大逐渐开始了自己的忽悠之路。各位群友好，刚刚有事在忙，听各位群友们对新人这么热情，那就容我来介绍一下吧。荒天帝和我曾经恢复实力以前也相差无几了，抬手间陨灭星河，混乱时空，随便灭个星球如同吃饭喝水一般轻松，其生命等级存在基本上就是属于最高一层的人了。哦不应该是人，应该称作神了。随着全知全能群主大大的发言，每一句话就如同一记巨锤砸在他们的心间。群主是怪物，新来的既然也和群主一样是怪物，这怎么一起愉快的玩耍？漩涡鸣人群地位减1，祖龙加一群地位减1，大家不要拘束，都是群友，随便聊聊。就算我是天帝，你们出去后也可以说算是和天帝聊过天的人。我听着楚梦瑶的介绍，也是有点忍俊不禁的感觉。看来这个神棍还是有点水平的，击夸了自己，又侧面反映了他的手眼通天之处，有趣，实在是有趣啊！自从到了上苍之上，很久没有见过这样的小精灵鬼了。不过苏明不打算拆穿他，自己无聊了数万年，好不容易找到一个打发时间的地方，怎么能轻易放跑？做一个俯瞰众生的存在，远比关禁闭等人有趣多了。看到我回复的消息以及众人的交流，电脑桌前的楚梦瑶狠狠地吸了一口气，拍了拍小胸脯，看来荒天帝没发现自己啊，太开心了。嘿嘿，要是从荒天帝那里混到一些东西，就算是皮毛也算好的，至少可以保证自己在这个世界无敌了。想想就有些激动呢。加油，楚梦瑶，发挥你最擅长的忽悠，把荒天帝给我忽悠的团团转，哈哈哈哈！与此同时，古九州交界处，叶黑躺在一个树丫上，额头上滴落一滴冷汗，面色阴晴不定，有恐惧有激动，最终化为坚定。黑狗，你觉得这荒天帝到底是什么样的存在？作为好盟友，叶黑当然把这件事告诉了黑皇，毕竟在他眼里，黑皇可谓是见多识广，也许知道这是什么情况。汪，你才是黑狗，你全家都是黑狗，我叫黑皇。旁边黑不溜秋的玩意听到叶黑这话，瞬间跳了起来，一个红色的大裤衩在黑夜中显得格外的温柔，各位的刺眼。行，黑皇，最重要的是你看出来了什么端倪没有？感受到屁股传来的痛感，叶黑当即求饶，还说不是狗，特么的咬人这么凶。汪，小子，据我所见，这聊天群应该是一种阵法，不过远古10大阵法没见过这种啊，不知道是哪位大能的新阵法。不过那所谓的群员，特别是今天新来的群员，我感觉他们都是大忽悠。还仙帝，哪来的这么多仙帝？想当
初我跟着黑皇说着说着，唾沫星子就起来了，喷到了叶黑一脸。不过似乎意识到自己说错了什么，赶忙闭上了嘴。你跟过谁了？叶黑狐疑的目光扫在了黑皇身上，不过这货直接装傻了，说什么也不肯多说什么。小子，别的我也不说，天地是至高无上的存在，整个轮回间也没有几尊帝，更别说还一剑隔断万古，且还是一方超级大世界的诸天万古。黑皇扫了叶黑一眼，还是没忍住又说了两句，这等已经超脱了岁月长河，成就无上先帝的壮举，世间没有一人可以做到，包括那位存在。听着黑皇侃侃而谈，叶黑气得牙痒痒，特么的自己告诉了他这么多秘密，这家伙还一直藏着掖着。虽然他真的不是人，但也不至于太狗了吧。该走了，那些圣地又追来了。没等叶黑发火，黑皇直接开启传送阵跑路了。嘿嘿，等他们来了这里还有惊喜呢。对于这边发生的事，我当然不知道，自己切断了历史长河，独断万古，可不仅仅黑暗源头无法侵入，自己亦是如此。要不然凭借着自己天地的力量，好歹也得教训那黑狗一番。要知道自己从幼年时期就开始征战9天10地，横跨多个无上大宇宙，岂是黑狗质疑的？不过似乎也不怪他，自己为了身后的人们，既斩断了轮回，又斩断了因果记忆，一切都是自己的手笔而已。而现在天下之大，又有几人认识自己？孤独终究是强者的标配以及生存之道。独断万古荒天地，本仙帝于此地有数万余载，遇到你们这群人，倒也是有趣的紧。祖龙嬴政，帝尊若所言非虚，即可比肩三皇五帝，不知长生之法。后面的话嬴政没有说下去，但众人都明白他的意思。他们大部分人现在基本上都是处于世界的顶峰，实力有了，欲望也会相应的膨胀了起来。长生谁不想要？现在有了机会，谁会为了那脸皮而放弃机会呢？我看着这话沉默了，记忆飘回到了远处，都是虚妄而已，哪来的长生？数个纪元又有多少个长生者？轮回路也不过是骗人的，真正轮回过那些人还是他们吗？所以我不让自己的亲人老兵轮回，宁愿他们化为零散于世间。此时随着这个问题的提出，本来气氛十分火热的聊天群瞬间哑火了，所有人都屏住了一口气，等待着我的回答。随着时间的流逝，就在群里众人要忍不住开口的时候，我终于发言了。世间的一切都是有代价的，只要价值相等，长生现在不敢保证，但续命还是可以的。至于以后的话，当无建立轮回，代价足够，我可以接引你们。我此言一出，聊天群瞬间炸开了锅。叶黑刚刚这么一小会不见，又让荒天帝装了一个大逼啊，还轮回接引，怎么这么玄乎呢？成为我的儿子吧！咕啦啦啦，不得不说，天帝就是天帝，说话真有水平。这话说的我想喊爸爸。花池江玉燕成为我的儿子吧！恶心的臭老头，我简直羞与你为伍，你主动点退群吧！漩涡鸣人，存在感持续降低，科学狂人拜月教主，同感。不过刚刚听天帝一席话，我简直白读10年书，我感觉一个新的科学大门再次向我敞开了。独断万古荒天地，我先走了，有机会来我身边，我们一起一定能够建立一个科学的世界。祖龙嬴政独断万古荒天地，续命药也可以，敢问代价是什么呢？相比于其他人，明显嬴政对于寿命更为的看重，这也难怪，身为帝王，好不容易登上人生巅峰，活久一点当然最重要了。要知道华夏整整5000年，能够做到哪个位置的人不过100人，这是多么崇高的位置。可以，但我之前说过，交易是需要代价的，不过看来是群友的份上，给你打个12折吧。祖龙嬴政，上苍之上青铜巨棺，看着嬴政缓缓扣出的3个大写问号，我心情突然好了起来，不由得开怀大笑了起来。没想到人间的帝王，传说中的至凶之人也有这样呆萌的一面。大笑间混沌之气激荡，倒是吓得黑暗源头5人惊了一跳。待他们反应过来后，随即对着我盘坐之处就是一顿大骂，有病，没事笑什么笑，差点把我整个走火入魔了。对这些话我当然不会放过，当即他画自在便过去干了一架。反正这是域外，就算打得天崩地裂也影响不了自己身后的世界。战斗持续的时间很久，足足有数小时，打的那叫一个激烈，日月颠倒，时空长河涣散，各个星系如同弹珠一般爆裂开来，壮观非凡。这种场面除了先帝，莫说准先帝也待不了片刻便会化为飞灰。我打的那是一个酣畅淋漓，而对面则是打得一肚子的火气。此刻我盘膝于青铜巨棺之上，再次回到聊天群，群里消息多了很多条，大部分是嬴政艾特自己的荒天帝求带荒天帝12折是几折荒天帝在吗？我看着这些消息，缓缓回了一句在的。还没等我再次发送消息，嬴政直接秒回消息在就好。不知道刚刚天帝这是去了何处？续命药，抱歉，刚刚打架去了，随便拆了几颗星系，打散了轮回路。嬴政全知全能可爱小群主，这就是先帝吗？恐怖如斯，独断万古荒天地。最近本作心情格外的舒畅啊。小祖龙，我这边有些圣药，不过看着就算给你交换，以药的能量等级，你貌似也接受不了。祖龙嬴政，先帝手眼通天，想必你绝对有办法的吧？我看着消息，玩弄着手上的伪圣药，脸上露出一丝的挪余。圣药什么的我有，而且还有很多，虽然没有蜕变为完美的圣药，但是对普通人而言没有什么区别，反正他们要的只是延长寿命。作为最为普通的灵药就可以生长出来的圣药，流传世间的就有数十上百株之多，对自己已经毫无用处，而唯一对自己有用的也只有长生药、不死药了。但这种药都是由远古的先死后化成，古往今来有多少仙，可以说是用完一个少一个，这玩意不知道有多珍贵。对于普通大帝而言，有了这大药，就相当于多了一条命，可以多活一世。独断万古荒天地，本作确实有办法，不过代价。叶黑默默亏着屏，他总觉得我就是一个大忽悠。至于为什么这么想呢？因为他自己也是一个大忽悠，忽悠见忽悠，总有一种莫名的感觉。祖龙嬴政，其实要的话我也有的，你要是格外需要的话，我们也可以谈谈的。而其他的东西，其他群员同样会向你伸出援手。祖龙嬴政，叶黑这么说可不是高风亮节，这一切都是黑皇的打算。最为老夫黑狗，对一切那是格外的敏感。先帝这吹的还真像，不过管他是不是真的，明显的祖龙身上有好东西，先帝要的他也要抢，反正抢就完事儿了，总没有坏处。上苍之上，我看着叶黑的恶意竞价，待了一会，没想到这世间居然还有人和自己抢生意。不过奇怪的是，我对于群内所有人都有着朦胧的感觉。
除了叶黑，应该是自己斩断了身后这条路。世人皆忘了自己的存在，本来应该感受不到他的存在的自己，现在也有了些许联系。我激动了，这是我第一次真真切切地感受到身后的世界横断万古后数万年间的漂泊，如今终于找到了坐标。有些事，有些人，在背后的那片天地，我还没有解决完。当初匆匆提剑杀上苍，我割断了多少的情感，舍弃了多少人，黑暗源头镇压了那些故人，如今安在？想到这，我直接退出了群聊，盘坐在青铜古棺上，端坐了片刻。须臾间，一道手掌如同逆转了岁月的长河，瞬间回到上万年之前。一道幼年身躯忽地从苏明的身躯内探出，唇红齿白，腰翼非凡，身躯幼嫩，但眼里时光长河倒转，苍老万分。那是我的过去身。当过去身出来后，只是看了一眼本体，轻叹了一声。这一声仿佛横跨了万古，充满着古老以及苍凉之感。而后默默无声地伸出缭绕无尽仙光和无数仙帝道纹的一只温润如玉的手掌，轻轻地抚摸着青铜古棺上的仙道铭文。古棺上一股悲意油然而生，有决断万古的哀伤，有不屈的嘶吼，那是一种难以言喻的悲戚，是亿万岁月不曾改变的愁绪。上路吧，满怀怅惘。过去身没有再看本体一眼，踏入了三世潼关之中。轰！随着一声爆裂声响，无尽的长河似乎被炸出了一道口子，时光碎片激荡，法则紊乱。不远处的黑暗源头看着这一幕，心头也是怦然一震，有些吃惊道：他这是在时间长河找人，时间尽头早就被我们侵染。他贵为先帝，也不过是妄图找家的可怜虫而已。我们已经切断了后来者的记忆，只要不念不想，他也只能迷失在宇宙之中，逐渐消散。黑暗尽头，另外一道声音缓缓响起，对眼前我的行为格外不屑。不过没人注意到的是，在那一瞬间，一个格外微小、能量级格外渺小的物品早已飞逝出了时间长河。大千世界轮回海轮回路，本来平静的海岸，此刻也是迎来了不速之客。一道潼关缓缓靠岸，一道少年的身影也是逐渐踱步而出。这人正是我前世身。此刻看着眼前岸上有朵朵浪花飞溅翻滚，心头也是不由得一阵伤感。要知道，每一个浪花下都是一个个残破不堪大世界，被黑暗所侵染。而在轮回海的彼岸，一双淡淡的足迹印刻其中，永恒不灭。那是一双怎样的脚印？仿佛回到久远的岁月尽头，那里屹立着一道绝代风华，浑身缭绕着无尽仙光的人影，在不断的远去。留下脚印的有自己的未来身，有准地，个个都是镇压数个时代的强者。而更远处，一棵枯老的柳树立在其中，不，已经称不上柳树了，有的只是根茎以及焦黑的木桩。不过恍然间可以看到，似乎一道修长的身影从柳树中迈步而出，风华绝代，睥睨万物，傲视天上地下。我缓步走了过去。轮回海上本有着强烈的威压，但对我而言仿佛根本不存在一般。一步一脚印，稳重而又霸道。你的根茎还在，黑暗之体也在，等我登临绝巅，创建真正的轮回，定会将你复活的。还一个真正的你。上苍之上，我心有所感，握紧了拳头。看来单凭现在的自己仍旧无法改变现状，就算自己前世身回到了下界，但由于诸多限制，依旧无法暴露自身。前有狼后有虎，就算自己冠绝当代，却依旧需要等待啊。不过这样似乎可以提前与夜黑取得联系，随便教训一下那个满肚子坏水的狗王。不过大时代的时机还不成熟，仍旧需要等待。丁，荒天帝已加入群聊，祖龙营正向荒天帝发送专属红包。祖龙营正向荒天帝发送专属红包，一进群就收到2条群消息，我也是愣了一回，这些人都是这么实在的吗？一言不合就发红包。荒天帝领取了专属红包，荒天帝领取了专属红包。丁，你获得大秦气运，精益被增幅，已转化为先帝气运。丁，你已获得大秦1万铁骑，精益被增幅，已转化为1万至尊死士。青铜巨棺上，我点开红包后猛了一回，本来以为下界的就算发点什么也就这样，毕竟只是凡间的东西。不过没想到这惊喜有些大，开红包还有增幅，爆率还这么大，真传奇都不敢这么爆。而且看样子祖龙为了寿元确实是花费了不少心思，也有足够的诚意啊。祖龙气运1万大秦铁骑，说送就送，大气万分，毕竟这可是祖龙的家底了。先帝气运这玩意都是无形的，没想到现在居然可以赠送，从普通帝皇气运直接变成先帝气运了。一时间我感觉已经停滞了很久的修为都有所松动，如果再来一次，我很有自信直接突破现在的枷锁。我心中狂喜，还有着不可置信。数万年间已经很少有东西让我心境如此波动。不过1万铁骑倒是没什么用，毕竟只是至尊境，要是先帝境的话，想到这我也是不由得摇了摇头，自己还是太贪心了，哪来的这么多先帝？要是真这样，自己就不用镇压这里了，直接把黑暗源头干掉就完事了。给过去身吧，到时候也算一个新生力量，毕竟他们也算是上苍之下的老大，收了这么大礼总要还回去的，要不然不道德。想到这，我不由得轻笑了一声，从旁边掏出了准圣药，提取了一些根茎，开始了先帝炼丹。与此同时，大秦境内，祖龙嬴政很紧张。要知道，刚刚虽然发了红包给人家荒天帝，但按照其姿态而言，都不收还是两回事。至于夜黑，虽然前面也是前缀天帝，不过看着名字就不靠谱，而且明显全知全能的群主大人更相信荒天帝，自己就赌一把吧。当系统提示殷红包已被接收的时候，嬴政直接瘫坐在皇位上，终于收下了。不过嬴政还没有缓过神来，又是一道提示，殷直接把他惊得龙椅上跳了下来。这一幕倒是看得旁边的小太监们瑟瑟发抖，要是主子疯了，他们可是要去陪葬的。荒天帝向祖龙嬴政发送专属红包，忐忑的心不安的手，祖龙嬴政已领取专属红包。祖龙嬴政，多谢天帝慷慨，以后若有何事，我大秦必将以铁骑相助，乃至于国灭，独断万古。荒天帝无碍。本来这种话都是经由自己之口对臣子说的，没想到今天居然也被别人用这种语气交流。人外有人，天外有天啊！成为我儿子吧荒天帝祖龙嬴政，能开始交易了，居然不告诉我，让我一个老人家好等。花池江玉燕，这次我同意老头的看法，我也要交易，我不要什么长生续命药，我只要天地爆照，漩涡鸣人，持续刷新存在感。玉燕姐姐好适合她的称号。哎，站立在皇位之前的嬴政感受着手上多出来的丹药，也是不由得轻叹了一声。在他眼里，自己可是占了大便宜，用了虚无缥缈的地运以及1万铁骑换取寿命，这笔买卖简直太值了。宣告全国，5时实行祭祀大典。朕要宣布一道大消息。嬴政握着手上紧紧攥着的药丸，对着旁边的太监朗声宣告：祖龙嬴政，欢迎各位群友来参加我的祭祀大典，让你们见一下我亲手缔造的帝国。花池江玉燕，好厉害！嬴政大叔居然真的是开国皇帝，爱了爱了。漩涡鸣人，大叔好厉害，
成为我儿子吧。这种场面我也是很久没见了，上一次是什么时候呢？记不清楚了。祖龙嬴政做我儿子吧，那我就可以跟别人说我有一个皇帝儿子了。如果要是其他人一直叫他当自己的儿子，早就让他体验一下什么叫做酷刑了。不过这人实在是没有办法，先不说对面是哪个世界的，自己打不打得过还是另一回事。而且最重要的是，这货就像牛皮膏药一样，你要是越跟他谈，他就越兴奋，越要认儿子。上苍之上，我端坐在青铜巨棺之上，眼底也是露出一抹笑意。祖龙的命序上去了，估计后面就没有汉朝的事儿。不知道一个真正的大秦帝国发展起来会怎么样？可否已属数十万铁骑超越蒙古的壮举，踏遍亚欧各地？虽然这种场面自己亲自动手干预下很容易实现，不过现在自己只是搭把手。看戏的话，我很是期待。大秦帝国，祖龙嬴政面对着台下千万万的子民，一股不怒自威之感瞬间迸发而出，那是属于真正王者的气息。而数千铁骑分布在不同的位置，维持着周围的治安。已经进入群直播的众人看着仿佛近在咫尺，穿着龙袍的嬴政瞬间被吸粉了。漩涡鸣人，嬴政叔叔好帅啊！叔叔威武，花痴将御宴，大叔帅气。今日镇江儿等聚集在此，只为一个目的：立教、修身、摄天下。嬴政举起天子剑，横插于身前，语气里满是决断以及霸气。朕自统六国，天下归一，筑长城以镇九州龙脉，为我大秦，护我社稷，已有39余载。朕以始皇之名在此立誓，朕在当守土开疆，扫平四夷，定我大秦万世之基。朕王亦将身化龙魂，佑我华夏永世不衰。此事日月为证，天地共鉴，仙魔鬼神共听之。话音刚落，只听得天边一道惊雷响起，恍惚依稀间似有龙吟从天边传出，一切的一切似乎都在印证着嬴政的誓言，整个世界都是见证者。花痴将御宴，好可怕的气势，好霸道的话语，这还是群里那个存在感仅次于漩涡鸣人的人吗？听着嬴政高昂的话语，众人心神都是被镇住，而此刻嬴政的身躯似乎也被无限放大，显得格外的雄伟高大，千古一帝，华夏祖龙，始皇始皇始皇。当嬴政将天子剑拔出，高高举头顶的时候，一道道欢呼声从四面八方响起，响彻了整个天地。科学狂人拜月教主，卧槽，这就是在群里天天和我称兄道弟的家伙，好久不见，这是在渡劫吗？全知全能的可爱群主，本座刚与无始大帝喝茶论道，不巧刚碰到此等景象，不错不错。我看着群主发的消息，差点一口老血没喷出来。无始大帝在他那边喝茶，喝个毛线的茶，自己到现在都找不到无始，这家伙估计到现在还不知道在哪保护人类呢，还有闲心事跟他喝茶。无始大帝要是知道的话，不知道会不会直接一个无始钟甩过去。另外我格外的怀疑，如果自己没有加入群聊的话，这家伙绝对少不了盗用自己的名号。夜黑全知全能的可爱群主，你认识无始大帝？群主大大可不可以说得更详细点？本来夜黑不想问这个问题的，谁知道自己刚刚随口吐出了无始2字，那黑狗直接咬到自己的屁股不放。看来自己要是不问出来这个问题，自己的屁股就算没了。不过看这狗这副姿态，应该是知道的不少啊，得想点办法从这黑狗的嘴里套出一点话来。夜黑如是想到。高武世界楚梦瑶坐在电脑桌前，心中在暗暗窃喜，看来又骗到了一个愣头青。全知全能可爱群主，天机不可泄露，若非要问的话会纠缠大因果，遇上大恐怖，不是你能够承受的。夜黑没有再问，只是回复了一句谢谢。这个回答是黑皇格外严厉告诉他的，虽然之前一直都是黑皇怂恿着自己去问，而当听到因果关系的时候，黑皇瞬间怂了，明显对这一切忌讳陌生。对于夜黑的百般询问，只是回了一句话：黑子，你现在处的群里可能真的有先帝的存在。上苍之上，看着一本正经忽悠人的群主，沉默的夜黑，我面色格外的古怪。忽悠人这家伙还真在行啊。不过透过因果看，这群主的生命层次如同蝼蚁一般，自己也就懒得管了，都是为了生存而已。不过嬴政这家伙，帝王之气确实浓厚，难怪1倍增幅后可以转化为和自己同等的先帝气运。如果按实力的话，别说1倍，就算100亿倍、1000亿倍，依旧相差太多太多了，根本就不是一个能量级的存在。看着眼前呼唤着始皇的众人，我心里也是有着些许惆怅。这种场面似乎格外的熟悉，在很久很久以前，同样也是有很多人喊着自己，不过喊的不是始皇，而是天帝，而自己当时便是上古天庭统御者，统帅万神的存在。而现在，一切的一切都化为了血与泪。当年的老兵早已战死，当年的亲友也不知去向，唯有自己一人独自屹立于山巅。当驱散黑暗，扫清一切的黑暗源头之后，诸位故友们终将回归。全知全能可爱群主大大全体成员，解说时间到。现在正在直播的是我们的成员祖龙嬴政，他来自于蓝星，开辟了自己的第一个王朝。以他现在的状态，应该与这个的世界本源产生了呼唤，也就是说得到了这颗星球的认可，当之无愧的位面之子。我看着群主的讲解也是微微点了点头，现在确实是这个情况。通过嬴政刚刚的誓言，让世界产生共鸣，得到了世界本源的认可，确实算得上是位面之子。在这里，一般想和他作对的就会受到整个世界的抵制，做任何事情都不顺心。大魔导师刘秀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王莽的兵力再强不如世界帮他，用一句话简单来说就是天意如此。在我的印象里，群里似乎还有一个人也是差不多，那就是漩涡鸣人。不过他的位面之子是和佐助平分的，而且这是6道仙人赐予的，也不算世界本来的一员。很快嬴政将天子剑收回，从怀里掏出了一个檀木盒子，高举头顶，孤王有幸结识了上苍之上的神明，现求得仙丹1枚，祝我长生。嬴政的话语响彻云霄，空气寂静了片刻，而后便是爆发了窃窃私语。要知道他们通过世经流行的小道消息就知道始皇想要追求长生不老，以往也不少帝王将相追求长生，但没有一个成功，更没有一个人摆在明面上。所以说现在始皇摆在明面上来了，众人倒是有些不明所以。此刻除了之前没有听到任何消息，现在突然猛了的文武百官外，更懵逼的就是那些术道士。此刻看向不远处同行的目光，除了凶狠就是猜疑。要知道他们之间很多都是师兄弟，就算不是，他们也互相知道自己的斤两。别说练长生不老的仙丹，吃了他们的丹药寿命不会减短就是好事了。不过皇帝活多久管他们什么事？他们只要在这里混好喝好吃好就完事。而现在明显就是有人断了他们的路。仙丹，这世上哪来的仙丹？要是把始皇搞急了，他们通通都得人头落地。毕竟这个世道，术道士可是太多太多，杀了一批，很快新的一批就会补上。上苍之上，我通过直播关注着每个人的变化，看着他们的表情，他们心里的想法基本上瞬间出现在了我的脑海中。这便是大地最基本的威能。当关注道术道士的时候，我愣了一下，对这些人我一向是无感的。
这些人完完全全就是打着道家的旗号去炼丹，坑蒙拐骗，纯粹就是败坏道家的风气。嬴政此刻完全陷入了狂热之中，周围人看着他也不敢多说话，因为他们很清楚嬴政的脾气以及手段。打开檀木盒子，一股清凉的感觉瞬间充斥了整个天空，但凡闻到些许，只感到脑海一阵空明，整个人神清气爽，仿佛飘飘欲仙了起来。而嬴政此刻看着眼前的仙药，比看见后宫3000嫔妃还要激动，也许是怕在空中太久要消散了，又或者是怕人抢夺。嬴政此刻拿起仙药便直接塞进了嘴里。据天帝所言，如果没有意外的话，这颗仙丹可为其延寿30载，有这30年，自己必然要成为一个空前绝后的千古帝王。仙丹刚一入口，嬴政只感觉吞进去了一个火球，整个人仿佛要炸裂开来了一般。很快药效逐渐散布全身，不同于开始的长烈，满满的有了舒适之感。嬴政本来已经有了39岁，正处于壮年时刻，但由于长期征战，身体也是大不如前。而此刻，本来有了些许斑白的头发，以肉眼可见的情况全都化为了黑色，有些许弯曲的腰杆再次变得笔直了起来，脸上的中年纹缓缓消失，取而代之的是格外稚嫩光滑的皮肤。整个人就从外表来看，最少年轻了10年以上。神迹，神迹！天佑我大秦，千秋万代，一统天下！千秋万代，一统天下！周围人看着这一幕，都是不可思议的睁大了眼睛，而后开始欢呼了起来。嬴政听着周围的欢呼声，缓缓抬起了一只右手，上面早已看不见当年多年征战时的伤痕，有的只是光滑如玉，宛如新生儿般的肌肤。这就是天地之威吗？自己苦苦寻找的长生，在这里有了可能，这比仗难还轻啊！从今天起，我大秦必将千秋万代，一统天下！回过神来后，嬴政举起已经放下的天子剑，遥指天上，沉声道：接下来就是立脚，所有术道士统统押关监狱力斩。嬴政哪里看不出来术道士的真假，不过为了长生，假的他也要当成真的。而现在既然自己已经找到了长生之道，那些曾经欺骗自己的，必定一个不饶。处理完这些，嬴政的目光逐渐变得狂热了起来，用着格外威严的声音宣布：从今天起，我们大秦将信奉唯一的大教天庭，我大秦人民将永生永世歌颂荒天帝，我大秦奉天庭为国教。哗！瞬间，在场的所有人都惊了。天庭是什么？立为国教是什么概念？基本上就等同于与王朝相同的地位，甚至可以说比开国皇帝还让人记得住。不过以始皇的性格，肯定不会无缘无故做一件事。再联想到他刚刚如同神话一般的变化，很多人心里有了一些念头，不知是谁先开了口，而后声音一浪接着一浪，覆盖了整个王朝。荒天帝，始皇，荒天帝，始皇。上苍之上，我看着这一幕有些懵了，自己怎么做着做着就直接变人家国教领袖了？不过不知道是巧合还是什么，嬴政居然立教为天庭，听着万万人民呼唤自己的大名，我感到记忆回到了过去，整个人心神似乎放松了起来。丁，宿主成为人间第一国度国教，奖励其国运，亦被增幅。天地气运，轰！系统提示音刚刚响起，我周围瞬间爆起了音浪。我端坐在青铜巨棺之上，全身缭绕无尽混沌气，秩序长练，万道在其脚下，想要过去，似乎又不敢。而这些秩序道，但凡给了一个普通人，其修行速度将会宛如坐火箭一般飞升，成帝之前几乎毫无枷锁，但此刻却徘徊不敢向前。这一刻，上苍上风云都在变色，日月都在无光，天边不远处阵阵白雪，金莲、神魔、道法乃至于时光长河一一闪过，万道齐鸣。而上苍之上同样掀起阵阵恐怖的雷鸣声，本来应该出现的雷劫，只是酝酿了一会儿，便缓缓消散。此刻仿佛苍天都在站立苏明现在的气息，这便是大地之威。片刻后，我眼角微微抬起，那星幕随之缓缓睁开，从中可以轻易的看到无尽宇宙的生生灭灭，星河倒转，时空长河，乃至于轮回破灭。我一瞬间只感觉整个人都升华了，好久没有松动的枷锁已然打破，面板展开，宿主苏明荒天帝，境界先帝后期初期，寿元无尽先帝之身不朽，功法他化自在，未来过去身，武器荒塔三世潼关，大罗剑胎已拥有，量变达到一定程度的时候，再微小的量变可能都会引发质变，平衡是时候该打破了。黑暗源头不同于众人想象那般，尽头之处是一个极为雄伟的古殿，没有黑暗腐朽的气息，反而充斥着一股奇异的力量，比真仙更为浩大，气势恢宏。殿内光华亿万缕，空荡荡的殿宇不时传出了阵阵声音，如同骨头在疯狂扭动一般，格外的刺耳。这个地方很诡异，也很神秘，是黑暗的最终源头。它沉寂不知道多少个纪元了，被黑雾遮盖的终极谷地。如果没人出现，没人惊醒他们，在往后的数个纪元里，他们都将继续沉寂，只等待着最后的收割。轰！突然一道黑色的闪电突然爆裂开来，这黑色的电光甚至比之天罚都要可怕，有堪比准先帝触动的因果之力，有灭世之契机。砰的一声，恢宏的金色殿宇炸裂开了，化作废墟。一道巨大的身影突然出现在宫殿之上，如同一尊大佛一般覆盖了整个下方。这人便是刚刚已经突破的我。此刻口中缓缓发出声音，传入在场所有人的耳中，振聋发聩。既然我已投身大动乱中，我就是最大的清算者，现在该我清算了。话音刚落，同一时间，黑雾尽头，黑雾疯狂的翻涌，向着外面汹涌澎湃而来。毫无疑问，其中带着大量的黑暗物质，浓郁的化不开，那是黑暗本源。不过当中也有大道符文，蕴含着无上奥义，越了准先帝的层次。慌，这是突破了。黑雾尽头有人发声了，怎么可能？只要不念不想，他自会迷失。现在的他守住心神就已经很不易了，可能有机会突破。一道惊疑不定的声音从殿宇下方传出，语气里有疑惑，更有着深深的恐惧。要知道他们统治这片星海数亿年了，轮回路都是他们打造的，现在却被一个人类打上了自己的老巢。他们也杀过，但像荒一样的属实举世罕见。初期凭借着一道他化自在变态到极致的法门，竟然抵挡在他们5人的前方，还让他们无可奈何。后面更是便一剑斩断了地路，隔绝了上苍与下界，何等的精彩艳眼！这等人物如若再次突破，那简直就是没有天理了。远处黑暗物质更浓郁了，向外喷薄，恐怖无比，可想而知里面到底有多激动。下一刻，终极谷地深处再次爆无亮光，那种力量令人心悸。原本已经碎灭的宫殿再次重塑，其中光雨阵阵，绚烂至极，笼罩了这里，像是最神圣之物出世了，又有着极端邪恶之气。当一切平静下来，今天的尽头出现了一个通体漆黑的王座，古老而神秘，其中蕴含着一股历史的沧桑感，不知历经了多少大事，如今再次显现，依旧给人一种极端的压迫力。王座之上有着一种不可揣测
测的威力，蕴含着开天辟地的气息，混沌气喷薄而出。殿宇之外的我眼眸开合间，一道金光闪过，我见到了一个生灵盘坐在这座古老的王座上。之前虽然跟他们打过交道，但都是一片黑雾，这是我第一次看见对方的原貌。王座上的生灵被一团光雾笼罩，黑暗物质汹涌。此刻他盘坐在那里，似乎感受到了什么，也是倏地睁开了眼睛，给人以神秘无比的感觉，朦胧模糊，隐约间可以看到大概的轮廓，感受不到其浩瀚的力量，但是他却绝对的不凡。慌，看来我们还是小瞧了你，没想到在如此绝境，你依旧可以突破。声音不是从王座上传出的，而是从殿内不知名的角落传出。除去那人之外，还有4个未曾出现本体的不知名的存在，而这句话正是从他们当中传出的。清算，我们在这如以往，你可保你后面的天地。我们依旧端坐此处。其中一人如此冷酷地说道，话语间丝毫没有感情，气势磅礴，震荡世间。我看了黑暗源头一眼，眼里满是战意以及不屑，话语传遍各地。是吗？你们端坐于此，难道我就不够强吗？我就这么可欺吗？今日我杀了你们，自足以取而代之，填补空缺，何须如此？如此张扬而又霸道的话，在空中轰鸣，加上先帝的声音，足以让这边星域的所有人都听到。道有三思，莫要自误。端坐在王座上那被光团包裹的人如此说道，语气里古井无波，分不清其是喜是怒。你们在威胁我？我扫了眼前宫殿一眼，似乎穿透的万古，看到了本源。沉声道，话语一出，5大黑暗源头同时一顿，先帝的气息向前喷涌而出。清算吧，我轻声道，多说无益。下一刻，我揭开始施展秘术，他画自在，他画春秋，他画岁月。一刹那，我后方走出来了一个人物，看其样子像极了我，不过比我更苍老，那是我的未来身。他画自在，他画柳树，他画万古。随着我轻喝，又是一道身影出现，这道身影格外的修长，背后是一株已经烧焦的柳树。此刻这人缓缓迈步而出，风华绝代，睥睨万物，傲视天上地下，与我并肩而立。你这是看不起我们？看见我画出柳神，黑暗源头感到受了羞辱，凭借妖法画出一棵柳树就可以和他们对决。要知道当初凭借着未来身以及过去身才可以拦下他们，柳神一人足矣。过去身现在在上苍之下，9天10地，他们有着他们的任务，不再多言。我提起大罗剑胎，直接上前冲杀了过去。杀，这一战必不可少，一是为了验证自己，二是为了威慑。如果能重创甚至杀死一个，那便是最好的结果了。毕竟都是先帝了，虽然战力有差距，但不到终极都无法取得最终质的改变。见我不语，黑暗源头也不再多言，纷纷向前奔去。也只有上苍之上才可以承受如此大的战斗，否则又是在下界或者大世界，一击之下可能都会被屠戮殆尽，一个都活不下来。因为这是先帝之间的战争，这种战斗莫说见过，数个大纪元都难以听闻，何况是如此多的先帝。帝落时代，先王便是顶峰，便是人们遥遥无法望及的地方。而这种战斗，先王也窥探不到，只能凭借着历史的蛛丝马迹来推断，似乎是承受不住眼前的能量。空间逐渐碎裂，时光长河激荡，岁月扭曲，一切的时间空间在这儿已然消散，就这样直接开始了搏杀。到了这个层次，每个人的攻击手段都参差不同，但毫无意外都有了自己的道，自己的无敌路，打碎了时空，穿到了过去以及未来，在时空长河激斗，连长河都直接打得断裂了开来，许久才能连接上去。我凶猛无比，本体拿着大罗剑胚，未来身拿着荒塔，疯狂地搏杀着。轰！柳神虽然在里面气势最弱，但由于是我法召唤出来的，而我刚刚突破，算是里面战力等级最高，加上柳神还拥有着地火，此刻同样是气焰滔天，宛如谪仙一般，在短暂的时间内拥有了先帝战力，无敌于世间。与黑暗源头击碰，没有相让的安宁，唯有一战，杀出一片青天。鲲鹏法6道轮回之术虽然为召唤出来的，但柳神依旧保有一些先前的记忆，以及保有之前的法，此刻同样无敌气概尽显无疑。战到最后，已经顾不上仪表，披头散发，打得黑暗之地皲裂，亿万里土地都在呈现下降，浓郁的黑暗物质遍布整个星河，重组炸裂，乃至于再重组。到了他们这个级别，滴血便可再生，想要死去简直太难了。噗呲，一道剑光闪过，空中散布阵阵血雨，滴落下去，切断了时间长河，整个世界仿佛凝固了下来。这是我的首次告捷，战况依旧持续着，交手间连宇宙都被撕裂，时间法则混乱，天地开合，乾坤崩溃的场面，如同轮回海中的浪花，无穷无尽，涛声涛灭，太浩瀚了，给人不真实的感觉。若如此刻有先王亦或者准先帝观战，恐怕也得吓得面白如雪，而后化为飞灰。此刻不仅仅先帝在战斗，帝兵也是脱手开辟出了自己的世界，在里面互相吞噬战斗了起来。他们也是有着各自的意识，他比以前强了许多，再这样下去，恐怕我们也会镇压不住的。真是混账！为什么他会突然突破？短短数万年而已，他的成长速度简直太快了，难道还要继续放纵他吗？在浓郁的黑暗物质里，有存在在用神念交流，须臾间便已交流了许多，但战斗依旧没有停止。咔嚓，如同镜子一般，这片世界被撕开了一道大口，混沌气翻腾，而后逐渐化为虚无，出现了阵阵涟漪，法则动荡。如果继续下去，千百年后恐怕会化为一个大事件。而谁曾想，这一切只是他们战斗的随手一击产生的一些余波，先帝之威可见一斑。战斗到最后，他们的各种禁忌法门层出不穷，元神也是厮打在了一起。岁月变迁，时空长河改道，从时间长河上端打到了末端，杀到了帝洛年间，杀到了花粉第17，杀到了古天庭创立之初，而后又厮杀回到了现在。后有人负伤了，此刻发出低吼，黑暗物质翻腾，他们很精确。要知道荒在突破前凭借着他化自在3身才可以勉强交战，而现在仅仅突破一个小境界，差距却如此的大，可以伤到他们。如果继续下去，似乎下定了决心。黑暗源头黑雾逐渐收缩，与荒天帝以及柳神2人对峙，帝兵也是回到了各自的手中。哎，莫要自误，有人发声了，响彻这片天地，语气里满是劝诫以及警告。既然要清算，那便战个痛快。同为帝者，心中无敌路，怎可无敌无世间？这世上谁敢称无敌？哪个敢言不败？话音落下，对面的黑暗雾气停顿了一下，而后再次收缩了，露出了一道身影。这次我看得真切了，端坐在王座上那人，那是一个缩小的巨人，浑身漆黑，魂体发出金光，显得格外的神圣。但由于其体内逐渐散出的浓郁的黑色雾霭，可以看出他便是黑暗物质的真正起源之地。尸体很残破，像是被撕裂了，从头颅开始裂开，一直蔓延到腹部那里。不仅如此，
此，他的身躯还缺少了某些关键性部位。不过此刻依旧仰躺在石椅上，而其目光则是紧紧锁定着苏敏。帝师，我提着大罗剑胎，整个人似乎愣住了。眼前这家伙自己脑海里有印象，他就是界海对面终极谷地的最大秘密。不过不同于一具庞大到了极致的尸体，这次的他似乎是迷你版的。不过身上的气势已经远远超过了之前看到的那尊。是黑暗源头都是帝师，亦或者帝师依旧存在？不过没人回答我的问题。此刻帝师只是看着我，眼底古井无波，仿佛眼前的一切不过是计算之中而已。黑暗献祭，以地血、帝师、地魂构筑黑暗囚笼，封禁。帝师缓缓开口，话音刚落，黑暗物质从其躯体中瞬间喷薄而出，向我那边袭去。而帝师身体上的黑雾足足少了1/5，变得格外的虚弱。我心里此刻震惊异常，这是献祭，献祭先帝。到了这里，我心里也是有了些许猜测，或许他们5人本就是一人。不过此刻来不及我细想，黑暗雾气已经离自己越来越近，仔细看去，就会发现那些雾气似乎有意识一般，逐渐化为秩序神链，而后布作一张大网。不过似乎不仅仅只是自己，整个星空都是他的对象，被其包裹笼罩。我收回未来身，柳神也是已然消散，此刻只是催动着道法功法。他化自在，他化鲲鹏，他化无上法。一瞬间，我化身鲲鹏，如同闪电一般躲避了出去，在虚空中幻灭，在开天辟地间行走，屹立在天地尽头，超脱了这片天地。然而下一刻，我毛骨悚然了，我脚下依旧是那片星空，一切没有任何改变，我依旧处于原地，一股熟悉的感觉涌入心头。当我再次移动时候，打破了时空的界限，立于宇宙之上，黑暗源头不见，但坐标仍旧未变。下一刻，前方黑雾缓缓升起，一股刺骨的杀意袭来，这是禁忌之法，以先帝之威献祭，可困你10000余载，直至宇宙破灭。枯骨生物，帝师缓缓开口，不过这次语气里有了几分惋惜。你确实我在10000余载见过的最为精彩艳艳之人，也是唯一看清本源之人。不过我最喜欢的就是扼杀天才，如果没有意外的话，他并不愿意献祭自己，这是他的无敌路，以数位先帝之力最终融合，冲击那最高的终极之地。不过计划往往不如意，就例如先前我杀上上苍，现在的突破，一切都迫使他尽快的改变现状。而由于自己的无敌路不可逆，面对着先帝后期的我，如果不下点血本，最后可能会横生更多的变故。只要困住我，不念不想，随着时间的流逝，我终将迷路，终将毁灭。一位先帝后期的存在，如果可以吸收我的路，我身上的地纹，自己离终极的路将会更近。我闻声瞳孔微缩，为了困住自己，就折损一个先帝的力量。要知道先帝多少万年出不了一尊，而每一位都是端坐在云端之上，不死不灭，为生命的最高进化者。不过虽然如此，坐以待毙不是我的性格。鲲鹏法再次发动，一瞬千年，不过就如同之前一般，最终依旧回到了原点。这很诡异，非常不对劲，一切都宛如时间长河在无限的轮转，这是轮回的力量。我一声长啸，极力挣脱，浑身秩序神链升起，气血升腾，夹杂着无上的气息再次逆天而起，向着远方遁去。如此数次之后，我终于认清了自己出不去了，折损了对方一位先帝战力，而我陷得更深了，不知是好是坏，不必挣扎，浪费过多的气力。纵然你在天赋无双，终将被所有人遗忘，淹没在时间长河之中。一道浩瀚的声音传来，此刻尸骸依旧端坐在王座之上，发丝倒数，眼神阴冷到极致，射出炽盛的光束。眼前这人是我这辈子没有见过的劲敌，想要将其彻底磨灭，只有依靠岁月因果之力。这种力量，就算先帝沾上也很难摆脱，很难打破，只要运用得当，哪个敌手都无法承受。我闻言不再尝试，直接端坐下来，气息逐渐消散，目光紧闭，终究还是陷入了僵局。果然不愧为黑暗源头，时间长河的半生物，果然手段层出不穷。看来现在又是陷入了当时的困窘。不过这次的行动倒是让我了解了更多的黑暗本源，而现在只有等人了吗？也许还有一个机会，聊天群，也许可以在后来者来之前打破现在的僵局。聊天群内，祖龙嬴政荒天帝，多谢天帝续命药，我大秦万千子民都将永世歌颂你的大名的。刚一打开，我就收到了嬴政发来的消息，语气里满是感激以及崇拜。我也是随手回了一句无碍。而此刻已经离祭祀大典的时间过去很久了，毕竟刚刚的战斗虽然看着短暂，但事实上过去了很长时间。如果不是黑暗源头最终有所行为，真的放开了完全打起来，这一战也需要很久很久，动辄数万年都有可能。不过要是这样的话，等我再回到聊天群，不知道会不会开不下去，或者经费不够直接倒闭。但是毫无疑问，成员估计要换了一批又一批。花池江玉燕天帝哥哥，天帝哥哥每次都溜好，都没有看完嬴政大叔的祭祀大典，可壮观了。漩涡鸣人，没错，大叔可好了，在祭祀上他大赦天下，减免赋税，放了好多人，可威武了。大秦帝国，嬴政正批改奏章的时候，看见这句话不由得一阵汗颜。在威武和在星空中旅游的天帝比起来，算个屁啊，属实丢人。腹黑夜黑，漩涡小子，你知道什么叫做赋税吗？怎么看见什么就要说什么？漩涡鸣人不知道，不过我只是想把我知道的分享给天帝听听而已，嘿嘿。说完，漩涡鸣人发了一个挠头的可爱表情包，还是自己的大头像。上苍之上，正端坐着的我看到这里微微一愣，心里升起一股暖意。在这里，我第一次感觉到了一丝家的温暖。某低等维度的高武世界，楚梦瑶作为群主是有很多权限的，就例如翻看群员资料卡。我发声后，楚梦瑶闲着无事再次看向了我的面板，不过这次看完后，她整个人只感觉晕乎乎的，甚至揉了揉眼睛看了很多遍，最终发现自己真的没有眼花。昵称荒天帝，来源高等位面上苍之上，境界先帝，后期初期，寿元无尽，先帝之身不朽，功法他化自在，未来过去身，武器荒塔，三世潼关大罗剑胎已拥有，境地未知。看着我的面板，楚梦瑶一瞬间只感觉从头凉到了脚，貌似她之前的推断似乎发生了偏差。境地未知，上一次还是黑暗禁区已镇压数万余年，而现在变成了未知。不仅如此，我的境界还突破了。要知道当初的我还在被镇压呢，发生了什么？难道大地已经扫平了黑暗源头，成为了那边至高存在？一切似乎往不可预料的方向发展了下去。如果再继续忽悠下去，天帝再次突破的话，恐怕要清算自己。要知道天帝威严不可欺，现在该怎么做？楚梦瑶第一次慌了。要知道当初他忽悠其他人可是得心应手的很，因为他知道他们的剧情，自己就如同一个可以移动的有思想的 NPC， 他们路走差了，自己就要循序渐右，把他们拉回原本的剧情，
然后再从中捞点好处，一切相安无事，这样对大家都好。不过现在别的不说，就以那最好的打算来说，由于聊天群的存在，天帝没有推演到自己，不过自己也不知道他后面的剧情了。要是说错了一句话，估计直接穿帮了。嬴政也不是好东西，我怎么总感觉这次天帝的突破和他有关系？楚梦瑶小脸上满是不忿，而后又苦下了脸来。哎，说这些也没用了。虽然自己也羡慕皇朝气运，不过人家天帝是交换来的，看样子嬴政还很感激，一个愿打一个愿挨，这有什么办法呢？现在最重要的是知道自己下一步要干什么。继续忽悠天帝，估计再也行不通了，要换条法子，换个道路。想当初自己学习的时候练奥数题就有100种解法，这次一定能想到一个完美的办法。加油，楚梦瑶，你是最胖的。楚梦瑶心里在默默地给自己打气。很快，她便从粉色的椅子上跳了下来，在小房间里来回踱步。除了忽悠天帝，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提升自己，让自己连天帝都不怕。不过这个可能性几乎为零，比母猪爬上树再上吊还要不实在。怎么在这两者之间找到一个权衡点呢？楚梦瑶眉头紧锁，自己也没什么宝物，更没有什么灵丹妙药。当然，就算有的话，估计也没什么用。人家贵为先帝，别说普通的药、普通兵器，恐怕也只有地兵以及长生药才可以让他稍稍过目。当然，也就仅此而已。小丑竟是我自己。其实这个方法很容易解决，和先帝犯不着绕这么多花花肠子，直接歌颂他就完事了。舔先帝不可耻不丢人，要知道有多少人想舔都舔不到。现在机会就在我眼前，我一定要好好珍惜。楚梦瑶一拍大腿，眼里冒出亮光。毕竟曾经也流传了一个远古的神话，如果打不过他们，干不掉他们，那么不妨试试另一种方法，加入他们。这句话简直人生哲理。聊天群内全知全能的可爱群主，各位群员们，你们是不是很好奇天帝每次去了哪里？刚刚本仙姑掐指一算，横跨了万千星河，知道了一些不得了的事实。今天本仙姑就让你们看看，我们的天帝到底在干些什么。